怪阿姨啊什么的这个部分。对于啊、有人称呼我们的女警啊、那说什么怪阿姨、什么恐怖情人，我是觉得非常的不适当，而且对警察非常的不尊重。我知道基层的员警听到他们用这个什么怪阿姨啊、恐怖情人称呼他们，基层员警一片的愤怒，所以我认为说他们实在是不应该再去讲这一些哈。那至于已经进入法律程序，我们尊重司法哈。部长昨天新北消防局有 po 这张 po 文啊，就是要宣导珍惜医疗资源，但是他用这个假手的梗，然后引起挞伐，下面很多人在讨论，你觉得呢？会不会？我想这个已经引起了一些争议了哈，民间对于有没有滥用医疗资源哦有很大的讨论。我想这一部分民众都了然在心啊，好，我们就让人民去做相关的评论嘛，啊。我想跟您请教，杨慧如听说有出国，这部分你没有掌握吗？我不知道哈，我不知道。所以这个部分你们有要听他有没有限制出境？我不知道，哎，哦，好。